瓜达尔港再次遭到了恐怖袭击，我们中国在巴基斯坦的地位会受到严重的威胁。恐怖组织贝努支解放军的背后到底是美国和印度在支持吗？而且在巴基斯坦内部啊，这个巴塔和阿塔它会不会两塔合流呢？大家好，欢迎来到张斌论评。贝努支解放军呢，就是这个 BLA， 近日呢又恐怖袭击了瓜达尔港。那被袭击的区域呢，就是港内行政区啊，这里边有巴基斯坦三军情报局和军事情报办公室。而且就在这个被袭击这个地点的附近呢，还有一些所谓的高敏感度的中国设施。那这时间点呢也是挺巧的，因为当时中巴两国的高层官员呢正在就中巴经济走廊的发展问题在那儿会晤呢。贝努支解放军啊并没有特别指出啊到底是不是针对我们，当然这个事情一出来之后他们马上就承认是他们自己干的了。我们注意到进入到2024年的时间不长呢，这贝努支解放军和他们的各种分支以及巴基斯坦这种分裂组织吧频繁的就发起了各种攻击。那就在事发的前两周那还持续就制造了爆炸和暗杀的事件，而且从这些袭击事件的地理位置来看呢，几乎都在我们中巴经济走廊这个区域附近，难道说这又是一个巧合吗？很明显在某种程度上这些袭击有一定的对着我们来的成分。贝努支省的经济状况啊那一直发展都不好嘛，是吧？贝努支解放军多年来他也是谋求这个分裂和独立，那这些年呢他更是主要打击巴基斯坦的经济建设项目，甚至呢他都打击了我们在巴基斯坦的项目，伤害和绑架了我们的人员。因为他们认为啊巴基斯坦的经济发展起来那但是对他们来说他并没有得到好处，而且呢他们可以通过袭击呢扰乱巴基斯坦内部的政局，增加他们自己的政治筹码，试图左右巴基斯坦政局和对外经济的情况。但是最近啊这个贝努支解放军的各种行动以及他内部巴基斯坦塔利班的各种行动啊是越来越能够看出这个背后印度和美国的影子。咱们就比如说这次袭击中吧，巴基斯坦方面呢就全部击毙了那恐怖分子，而且发现呢他们有部分美制的武器和通讯设备。印度这边呢一直是支持贝努支解放军的，因为这地方呢能够造成巴基斯坦的分裂，这对印度来说他当然希望是这样嘛，是吧？当然了这个背后也少不了这个美国，美国在巴基斯坦内部啊培植了很强的势力，就是那些带路党，而且它的影响力还是蛮大的。近来呢我们可以看到随着美国对我们的全面钳制的这种情况的加剧啊，它和贝努支解放军啊这类恐怖组织呢美国也开始频繁的接触了。那么针对我们在巴基斯坦的利益进行骚扰打击呢已经是越来越浮出水面，看得挺清楚了。而且美国呢现在还开始支持巴基斯坦的塔利班在贝努支省以外的地区进行各种行动，也就是说呀美国很有可能就把支持巴基斯坦内部的反政府的甚至包括像贝努支解放军这样的恐怖组织啊纳入了他所谓的印太战略之中。咱们说这个巴基斯坦的塔利班啊也有不少的美制武器和各种装备，当然这有些呢可能是当年美国撤离的时候这个阿富汗塔利班啊就拿到手了，然后呢他可能是通过什么渠道提供给了巴基斯坦的塔利班。但是呢这有些武器和装备呢它并不是那个之前生产而是近期生产的，这些东西就很有可能和美国的直接支持有关了。要说起来这个巴塔和阿塔呢二者呢虽然有共同的渊源，而且它组织形式啊各方面也比较类似，但是它根本上呢它还不是一回事。二者呢有很多共同的利益与合作，你比如说美国占领阿富汗期间呀、这个、阿富汗的塔利班呢他很多人员就跑到巴基斯坦这边，靠巴基斯坦的这个塔利班这边呢给他们提供一些保护。但是这二者之间呢又有各种不少的矛盾啊，有很大的矛盾，甚至他们二者之间也发生过武装冲突。阿塔呢这个整体的政策他现在并不是说他完全支持巴塔打巴基斯坦政府，那毕竟啊阿塔现在他要逐步的正规化嘛，他要在阿富汗执政嘛，那就要依靠巴基斯坦的支持。你巴基斯坦目前也是全世界仅有的三个承认塔利班临时政府的国家之一啊。另外呢阿富汗的塔利班的临时政权呢他现在正在加强和我们的各种合作以谋求稳定和发展，那你这时候他们在以官方的形式支持巴基斯坦那边的塔利班损害我们的利益啊，这个似乎从逻辑上是有所矛盾的。不过这个塔利班的组织呢是比较的松散，尤其是巴基斯坦那边的塔利班，他的最高的头头他其实管不到下边去，不能完全控制所有的分支。阿富汗这边的塔利班呢他相对比较正规，组织还比较严密一些，但是你也不排除他下面不能控制的某些分支在支持巴基斯坦塔利班提供一些武器和装备。总之在那个地区啊情况是非常的复杂的，我们真的是要考虑我们采取什么有效的手段能够及时的充分的保护我们自己的利益。